古人古训，句句经典，句句都是大智慧美文。是非终有日，不停自然无。人为一时之气，免得百月之扰。休与小人为仇，小人自有对头。积钱不如教子，闲坐不如看书。能言不是真君子，善处方为大丈夫。人有逆天之时，天无绝人之路。宁可无了有，不可有了无。怜着乐无穷，贪着长不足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